80后小时候和10后小时候，80后小时候唱的歌。春天在哪里呀？春天在哪里？10后。爱你孤身走暗巷，爱你不跪的模样，爱你对峙过绝望，不肯哭一场。80后的电话。哎，妹妹，对了对了，我们这里电话呢。10后的电话，好家伙，能当照相机，能做收音机，远不止这些哦。80后照镜子。哎呀，整天就知道照镜子，除了你不还是你？难道还能看出花来？哼！10后照镜子，小度，在呢。哎呀妈呀，还真能看出花来呀！原来家里有这么个大玩具，难怪能宅得住。80后的《本草纲目》，妈妈，周杰伦的新歌《本草纲目》太好听了。10后的《本草纲目》，你们听过《本草纲目》吗？当然。哦。我发现你又配音乐呗。